你妈都嫌弃的背心加长裤被刘雯穿成大牌，女王范还嫌腿长。刘雯的身上穿了一件白色的短袖，短袖的外面再加上一件风格古老的背心，背心的花纹也是很花哨的，不过穿在小姐姐的身上也有一种很好的少女感展现出来，在机场里面也是很吸睛的。小姐姐身上穿的是黑色的长裤，长裤的风格把小姐姐的身高和身形的比例展现出修长的感觉来，不过像是这样的风格可能你妈都是很嫌弃的呢，但是被刘雯穿成了大牌的感觉。女王范还嫌腿长啊，刘雯的脚上穿了一双黑色的鞋子，鞋子的风格结合身上的长裤，把小姐姐的身高和腿长很好的衬托出来，再加上小姐姐的气质和她的少女气息，身上的穿搭也起到了一种很活力的样子呢。